要抱头抱脚，要讲究什么？讲究的是人要帅，像我这样子的，像我这样，然后要放葱姜蒜，一炝锅，然后把你要炒的东西放下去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这样的，哎，这样一扑棱扑棱，然后你就加点老抽，像我一样帅。我发现我有点不要脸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就是酱油、老抽、醋，多放点醋，你知道吧？然后再来点老抽，颜色要红润，很像那种。关键是双击要给我一个，你知道吧？双击。